妈，哎，Hello，大家好。咱家的牛粪是真该清了。从下雨下多长时间没有清粪？我们家几乎都50天没有清粪了，没法清。地里面没法进，就是牛圈这个地方，牛场里面没法搁。有好多朋友都说，大姐，这天气凉快了，牛别说长膘，它又掉膘了。说句实在话，自从下雨，你看我们家这牛圈里面，地下边还是硬化的地面，你经常不清的情况下，它肯定就是累积的都是粪哈。再加上现在天气不冷不热，蚊虫多得很，蚊虫的叮咬，下边再潮湿没法捂，它站那个地方一天到晚的，弹蹄子甩尾巴打蚊虫，下面湿没法捂，吃的草料都不够消耗的，是不是？是的。你像现在我们这个地方已经不下雨了，我慢慢的先给它清理清理，看看有没有人来拉粪哈。清理清理牛圈，最基本的没有牛粪了，它能卧了。再说吧，这牛粪还招这个苍蝇蚊虫，现在也是苍蝇蚊虫多的季节。清理出去了吧之后，把这个给它灭苍蝇蚊虫。本身这个你要是如果不清理粪便的情况下，给它灭这个苍蝇蚊虫没有效果，因为粪便太多了，粪便都招这个苍蝇蚊虫，是不是？咱们养牛不能怕麻烦，赶快把这个牛粪清清。最基本的牛卧这个地方，它才能长膘哎。每天站这个地方，它累不累？现在也是不冷不热的季节，也是长牛的季节，咱不能因为这些牛粪啦、蚊虫啦，耽误牛的长势哈。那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吧。好，那下期见。